这德文猫多好，那个小伙子花1000多买的，但是说这个家里老妈不同意，你知道吧？那给航空箱都给摔坏了，你看，航空箱都给摔坏了。完了，这小弟弟让我重新给他找好人家，有想领养的，给我们一个家的，一个白色德文猫，知道吧？是个男孩啊，才5个月哈，5个月啊。行，也是舍不得，但是家里老妈不让养，没办法，给箱子都给摔烂了，你知道吗？重新找家吧，过来给我们一个家吧，白色德文猫，这性。